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肉蛋老师。今天我们过来维修一个监控啊。老板说最重要的一个探头不亮了，应该网络断开了。这主机跟探头我是没用过啊。哎，这池塘里面有好多鱼啊，隐隐约约看到。我带个鱼竿就好了。不错，这小池塘是不错，但是监控就在这池塘柱子上面，尴尬了吧？我怎么过去？只能梯子放水里面了，不知道下面滑不滑了，小心一点。不然没办法呀。老板说这个头必须要修好的，对着大门照的。这个水还挺深的，梯子放在里面，1/3在水里面呢。想往同事过去，我把梯子直接推给他，这样的话上去看看有没有电，对吧？因为这个监控不是我们装的，电源在石膏板里面，石膏板我们又看不到了，所以说先看一下什么问题吧。其实每次遇到这种问题啊，就比较尴尬啊，不是我们的装的监控，我们来维修都会走好多弯路啊。像这个监控，它是220电源到探头附近的，但是这个电源应该就在柱子里面，是电源问题，换电源就麻烦了。我希望是探头坏了吧。梯子这样我推给他，所以说做弱电的人是聪明的，什么方法都能想出来，但是要注意安全啊，安全永远是第一位。我同事上去发现啊，探头好像没问题的，电源有电的，但是很微弱，红外灯闪的很微弱，所以说我们怀疑电源有问题啊。我同事换个探头也不行，我同事说再换一个小电源头，哎，有个1/2秒测一下就好了，忘记带了，扔个胶布给他吧，看他能接住。哎呦，3块钱没了，怎么办？哎，愁得我同事啊在那发呆，3块钱就这么掉水里面去了。一卷胶布让我同事心疼老半天啊，想个办法吧，用 PVC 线管调给你吧。所以说我们一般维修监控必须要2个人的，像这个活一个人根本就没办法维修的，而且跑来跑去的。因为每个人安装的方法不一样，所以说走线嘛、布线，哎，都是能怎么简单都怎么简单啦，都没到处去藏这种小电源，修起来就尴尬了。通过电话沟通啊，之前安装的老板竟然告诉我了，他这个网线到这个楼梯间了。哎，这老板真好。哎，我一看有救了，本来说修不好的，现在肯定能修好了。电源找不到，我找到这根网线，什么方法？你看，网线取4芯，直接12伏过去，而且这个只有2-3米，一点问题没有啊。我想大家维修也经常用这种方法，百试百爽。哎，能修好就可以了，总算解决一个问题了。弱点老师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拜拜。